好，我们来关心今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，要告诉大家，透过台北市的即时画面，您可以看到今天天气还是非常非常的热。好，各位在今天还是要做好防晒工作，同时一定要记得多喝水。卫星云图我们就要告诉您的是，从今天开始，整个太平洋高压开始逐渐的向西延伸增强，因此全台各地在今天大部分都是多云到晴的好天气。但是呢，由于台湾依旧在高压的边缘，因此呢，在今天雨势会比昨天来得更为明显一点点。午后包括了中南部、大台北地区，还有山区、近山区的平地都会下雷阵雨，而且这个降雨的状况会比昨天来得更为增强。因此还是要提醒大家，在今天出门的时候，还是要记得带伞以备不时之需。当然，另外一个部分要特别留意的就是温度，天气持续超热的，全台各地的温度在今天落在33到35度之间，因此气象局持续针对了多个县市发出了高温警示的灯号。我们带您看到，在今天橙色灯号的范围，您可以看到包含了这个双北市、台北、新北，还有在东半部的宜兰、花莲、台东，全部都是橙色灯号，代表的意思就是会有连续出现36度以上高温的可能性。另外呢，南台湾的屏东县亮起了黄色灯号，也是有机会高温来到36度。还是要特别提醒大家，中午前后其实紫外线是最强的。如果呢你在工作的时候要外出吃个午餐，或者是一定要从事相关户外运动的话，真的真的要做好防晒工作。而且一定要记得多喝水，以免会出现了热伤害。好，另外呢，未来这几天的天气状况是如何呢？其实整体说起来就是一个字，热。我们来看到明天的部分，东南部还有恒春半岛依旧会持续下一点零星的小雨，其他地区呢午后则是会有雷阵雨。但是从周四开始一直到了礼拜天，受到整个太平洋高压的影响，全台各地的天气都是超热的，高温炎热的天气形态将会持续将近一整周。在昨天呢，全台各地的最高温飙出了38.4度的高温，今天同样也是如此，因此要特别提醒大家，这个部分真的要多留意了。所以最后来看到天气小叮咛，高温炎热一定要记得多喝水。另外就是在今天南北其实都会下午后雷阵雨，这个部分还是要请大家多小心。以上呢就是这一节气象资讯提供给您。就是在我们摄影棚当中，现在全天候使用的就是旺旺水神的抗菌液，当然我们装在这个雾化器里头就可以做喷雾清消，非常的安全，不会伤身体，一天使用好多次都不成问题，儿童孕妇也都可以使用。哪里购买呢？只要到我们这个快点购网站上头就可以买得到。